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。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的整个孤独。奶奶，我没有铅笔了，给我两毛钱买铅笔。一点风轻吹动少年的心，让昨日的伤的泪痕随起风干流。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，蜂鸟出现他的眼睛。带来远处的清风，老板要变坛肉，自己拿吧。在的消息雨山白雪飘零，燃烧少年的心，是真情融化成一种倾诉遥远的。老板再要一个大众雪糕，大众雪糕我们好，等一下。慢慢张开你的眼睛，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的转个不停。谢谢老板。风不见风